而现在季节交替的时候呢，正是平地樱花含苞待放的阶段。如果民众想赏樱花呢，在花莲有三大景点，包括了寿丰池南村的玉山神学院、树湖村樱花步道，还有凤林镇的凤翼里，可以让大家观赏到不同的樱花盛开景致。气候变化让原本即将盛开的樱花时节今年是晚了两个星期，许多游客趁着假日走访各地知名的赏樱景点。不过虽然尚未完全开花，游客还是相当期待元宵节过后的赏花期，所以每年过年都会来看。 对，尤其在这樱花季，樱花的季节每年都几乎都过来。所以今天上来看樱花，会不会觉得再过几天、有一点遗憾的？上回差不多半个月，20天不到一个月了。之前有先来走一趟，可是也就是没花，没有樱花。应该在两个礼拜应该就会全开了哈。应该差不多了，在半个月以后看看。花莲的三大赏樱景点，往年在春节期间就已经吸引了许多的游客到访。今年因为气候的变化，让平地樱花开花期往后延。游客想要欣赏樱花的美况，最好能够等到元宵节过后，是最佳的赏花时间。记者林杰综合报道。